秀爱指控叶世来被郭俊麟硬上，郭俊麟太让我们球迷失望了，像我这种始终的棒球迷，看到陈小姐的爆料，我都觉得郭俊麟做得太超过了。陈小姐说，三年前郭俊麟看到她的脸书就开始追求，陈小姐觉得当时的郭俊麟很纯真，两人交往时常常放闪，没想到交往期间郭俊麟竟然劈腿两次，有次还当场被抓包。陈小姐虽然原谅他，但是他们的恋情已经转淡了。后来郭俊麟又找陈小姐，人家越是来耶，嗨，我是他的大姨妈。郭俊麟竟然硬上，完事后就变脸，你自己去买卫生棉啊。郭俊麟，陈小姐这样爆料，还有这么多照片耶，你有话要说吗？来到球场上就是要把心情都是放在球场上，专注在球场上，就是比较不去想那些东西。我知道今天是你加盟日本职棒的大日子，难怪有网友质疑陈小姐选在人家有成就时爆料，想要钱吧。可是就好像其他网友说的，陈小姐被劈腿还被硬上，太过分了。而且郭俊麟，你是小球迷的偶像，怎么可以让小球迷失望呢？